大家好，今天用黑芝麻核桃给大家分享一个无油无糖、健康好吃的小零食，咬一口满嘴香。先来准备50克红枣，清洗干净去核，然后再把它切碎。核桃40克，切成小颗粒状。接下来在准备好的大碗里倒入120克黑芝麻、30克白芝麻，把切好的核桃碎、红枣丁也一块倒入碗里。再打入2个鸡蛋清，1勺玉米淀粉增加粘合度。放这个量的红枣甜度刚刚好，喜欢吃甜的可以再放一些蜂蜜。搅拌成这样能抓成团就可以了。准备一个一次性的杯子，剪去底部做模具。舀1勺黑芝麻倒入模具，铺平压严实，越薄越好。